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宝石小花。我们现在在整理货，这些都是我们六月十三号以后收的货，然后我们现在打算打包发回国内去了，然后大家可以放心购买，我现在可以正常发货了。喜欢宝石跟翡翠的朋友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！谢谢大家的支持。